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节目。人与动物呢是共生共存的，在自然界中，如果人与动物不能够和谐相处，那么受到伤害的不仅仅是动物，人类也一定不能幸免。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生活中鸟、蜻蜓、鸽子飞入家中寓意着什么，我们该做什么呢？在今天的节目开始之前，请您动动手指点赞订阅，您的支持是我更新的动力。鸟进家里好不好？不管是在都市还是在乡村，经常会有鸟莫名其妙地飞进家里，很多人会感到好奇的同时还会想，鸟飞进家里到底好不好呀？其实有鸟飞进家里是很好的预示，说明你的家里安详。鸟进家里代表着气场好，其实啊，鸟儿对一个地方的气场是很敏感的，其可以很容易地知道哪个地方是安全还是不安全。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都要注意，当鸟儿飞进自己家里的时候，其实是代表着这个家庭的气场好，容易产生安全感，所以鸟儿才会飞进来，代表着家庭和谐。通常如果一个家庭的气息比较阴郁，家人之间经常吵架的话，这个家庭的气息自然是不会让鸟儿轻易地飞进来的。所以通常看来，如果一个鸟儿飞进一个家庭的话，其实是代表着这个家庭啊比较和谐的，并且鸟儿并没有发现不好的气息。财运连连，在一个家庭中，如果鸟儿飞进去的话，其实代表着这个家庭即将会有财运的到来，因为很多时候鸟儿都是可以带来吉祥如意的气息。这时候如果向你家中飞来的话，其实是代表啊把财运带到了你的家中，当然可不可以好好利用就看你自己了。寓意着学业进步，在学业这方面，其实自己家中的风水也是可以造成影响的，所以当自己家中有鸟儿飞进来的时候，这个家庭里面正处于学业期的人呢，学业其实是非常可以得到提高的，因为鸟儿本身就属于一种可以展翅高飞的动物，所以其自然可以对学业的提升有影响。梦见鸟飞进家里是很好的预示。那么做梦梦见鸟飞进家里是什么预示呢？总的来说，梦见家里飞进鸟是很好的预示。如果梦见小鸟飞进家里，不管是做梦人的家庭还是自己，都会走运，会一切顺利。小鸟在窗户上叫是来财运的征兆吗？比如很多人的家里啊都有小动物进来过，比如蜻蜓、野猫等等，当然也会有一些小动物停在窗户上停留，比如小鸟。那么小鸟在窗户上叫是不是来财运的征兆？小鸟在窗户上叫有什么征兆？一、福兆的可能性最大。经常有小鸟在窗户上叫，福兆的可能性非常大，对于任何人来说都是可以通过这样一种现象得到更多有关于生活中的美好事情发生的，可以会对一些问题得到很好的解决，对一些人来说会高升，还有一些人通过努力得到回报。二、容易得到好运眷顾。经常有小鸟在窗户上叫呢，也是一种容易被好运眷顾的体现，对于这种现象频发的家庭来说，是容易有很多问题都得到好的答案的，起码是一个两全其美的答案，就非常容易在这样的一个时刻去迎接一些期待的事情方面的好消息。三、时常会顺风顺水，没有什么后顾之忧，就是最好的一种体验。而且对于这么一类人来说呢，如果可以把一些问题都多去和人沟通交流，那么得到更好的一种展现的几率也是很大的，交流的时候就是另外一种的收获。四、容易有大笔的偏财运。经常有小鸟在窗户上叫，容易有大笔的偏财运，其实啊，这也是一种机会的象征，就真的是付出了很多时间和精力，也容易得到一定的所得。但甚至在不付出那么多精力的时候，也会有一些时候可以去钻空子捡漏，非常美滋滋的。五、少有情况是不好的。经常有小鸟在窗户上叫，如果是非常不清脆的叫声，那么也需要引起警惕。那么这样就说明啊，很显然并不是一种非常美好的体验，很容易带来一些比较让人头疼的消息。但是只要认真的去对待，就会非常好的解决掉。除了小鸟，如果蜻蜓飞进家中又有什么样的预兆呢？蜻蜓是我们生活中常见的动物之一，不过如今在城市中呢，蜻蜓倒是不多见了，而在农村啊，蜻蜓还是比较多见的。那如果蜻蜓飞进了住宅内，在风水中预示着什么？相信很多人都不清楚。
那么一只蜻蜓飞进家中能预示着什么？一，有福临门。在农村，蜻蜓飞进家门应该是比较常见的一种现象，村子里的老人也会告诫自己的子孙不要去驱赶他们，因为蜻蜓是送福上门的。蜻蜓在风水学中有飞龙这个别称，蜻蜓本身是一种益虫，对人就没有什么害处，另外它的寓意也十分吉祥，象征福来到。二，驱走厄运。在所有的昆虫中呢，蜻蜓是少见的益虫，常有老人说宁放一只蚊子不害一只蜻蜓。蜻蜓若飞进家门，不仅可以吃掉屋子里边的蚊子，还可能帮助屋主驱散那些有害的虫子，所以蜻蜓飞进家门也是在预示着家里面不好的事情都会被逐渐的驱散，好运即将来临，厄运要走。三，家庭和睦。蜻蜓飞进家门还预示着家庭和睦，曾有老人是这么告诉我的，说这蜻蜓啊可聪明了，它只往那些家庭和睦的人家里飞，那些常吵架闹脾气的家蜻蜓才不会去呢。蜻蜓确实还寓意着夫妻间的和谐美好，它能够为和睦的家庭带去更多美满的幸福和更加长久的爱情，使家庭长久和睦。四，身体健康。蜻蜓的拜访还有一种说法是为家里人驱除病魔的，预示着家里面有疼痛的人啊，疼痛即将要痊愈，没有疼痛的人身体会更加的康健。因为蜻蜓本就有小飞龙的美称，它不仅能够驱散那些家庭中藏着的害虫，还能够驱散人体中的害虫，使人免遭病虫的折磨，有一个更健康的身体。五，事业高升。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这种说法，蜻蜓到门，事业飞天。意思就是蜻蜓若是哪天进了哪个人的家门，则这个人的事业就会蹭蹭的上升。这种说法还可以延伸到我们小时候常玩的竹蜻蜓，轻轻一搓就能飞得很高，这在事业上是一个非常好的象征，所以不能驱赶它。说来蜻蜓，最后我们来说说鸽子。家里来鸽子有什么象征呢？在整个人类历史上，鸽子扮演过相当多的角色，从神的象征到祭祀牺牲品、信使、宠物、食品，甚至是战争英雄。美索不达米亚的苏美尔人是首先开始培养白鸽和其他野生鸽子，如今在很多的城镇，我们都能够见到颜色各异的鸽群飞过。同时作为天神的宠物，鸽子受到了广泛的尊敬，并被奉若神明。那么家里飞来鸽子寓意着什么呢？代表家和，鸽子喜庆，若家里总是吵吵闹闹的话，很难有鸽子不请自来的。若家里总是一片和谐温馨的话，鸽子便会在此安家。所以鸽子进家也是家和的象征，本身鸽子就代表着和平，预示着家庭和气。鸽子是和平的使者，友谊的象征，希望你能善待这份不请自来的爱的精灵。鸽子是一种重感情的动物，它落在你家窗台，说明你的家庭会甜甜蜜蜜的呢，财运也不错。至于怎么处理，如果它能飞行，请放归自然，它同样会为鸽主或它的主人带来福音的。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愿您时时心清静，日日是吉祥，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